陈志尧在2011年和黄浩信结婚，近年就一直女传二人已经离婚。日前陈志尧在社交平台上载了自己揽住一大扎粉红玫瑰花的相，仲留言叫大家估下是边个送的。Yoyo 手上的玫瑰花大约有99枝，而99枝就代表浓浓爱意。而黄浩信仲偷偷地俾 like 罕有咁放闪，唔少网民都认定是黄浩信送的，仲大赞二人好恩爱，留言话靓女有花收，黄浩信送的等等，已经令大家好羡慕，打破离婚传言。